大家好，我亲爱的朋友们，你们都还好吗？希望大家的生活都能像今天的天气一样，被明媚而有温暖的阳光所眷顾。今天我想与你们分享的是我们这个小家一段充满了含水、写作与浓浓爱意的真实故事。你们可以透过镜头看到，一个无比美丽的清晨已经悄然降临在我们这个住进的校园里。东方的天空刚刚泛起雨独白，第一路金色的晨曦像一位温柔的画家，用最柔和的笔红轻轻地拂过大地，将我们屋顶的茅草、院子里的书写都染上了一层温暖而有生机的光晕。空气中弥漫着雨后泥土的清新气息，和院子里那些不知名野花的淡淡天香。每一次呼吸都感觉像是在给自己的灵魂做一次最彻底的净化。而今天对于我们这个一想住进的萧家来说，注定将是一个不平凡的日子，因为今天我们将要用我们自己的双手为我们的家创造一个可以承载我们所有欢声笑语的、充满了光与希望的露天餐厅。故事的开始要从一阵熟悉的由远及近的脚步声说起，是我那因为工作原因常年在外地奔波，已经很久没有回家的丈夫。我瞬间就挨住了，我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我的心里像大翻了无尾瓶，有凉喜，有心酸，但更多的是那种无法用言语来形容的幸福和安枕。他快步走到我的面前，停下了脚步，我们谁也没有说话，只是静静的、深深的凝视着彼此。他的眼神里有太多太多的内容，有久别重逢的喜悦，有对我肚子吃家的心疼，还有一丝丝无法陪伴在我们身边的深深歉意。而我的眼中也早已被一层薄薄的水雾所笼着。他并没有空朝手回来，他的身后还跟着两位同样热情、淳朴的帮手，他们的手里提着我们今天这项浩大工程所必须的最重要的秘密武器，那一串长长的、还未拆封的、看起来就充满了魔力的彩灯。我知道我们这个家虽然贫穷，但却不能是了礼数。于是我热情地将那两位远道而来的帮手应进了我们这个虽然简陋但却被我收拾得干干净净的小屋。而我的丈夫也并没有因为旅途的劳顿而有丝毫的懈怠，他主动地拿起了墙角的扫帚，开始有条不紊地清扫着我们即将要施工的那片空的。他先是清扫了地面上的落屑和杂物，然后又用清水将那片尘土飞扬的地面打实，以防止在接下来的工作中产生过多的灰尘。扫帚划过地面的沙沙声像是这经午后唯一的伴奏。他扫去的是外面的尘土，也是内心的疲惫。他迎来的10家的正极，更是为我们这个家即将要开始的新工程的最真诚的敬意。我的儿子也像一个小小的监工，怪巧地坐在不远处的门键上，用他那双纯净的、充满好奇的眼睛认真地看着爸爸和叔叔们所做的这一切。而我则走进那个我们再也熟悉不过的，虽然简陋但却充满了我们还声笑语的房间里。我从那个早已被岁月摸得失去了光泽的旧木箱里拿出了一张早已被我洗得非常干净并且带着阳光味道的屋檐6色的旧地毯。我将它小心翼翼地平铺在了我们那早已被打扫得干干净净的冰冷的土地上。那一瞬间，我感觉我们这个简陋的房间也因为这块小小的地毯而变得温暖和明亮了起来。然后我又将早已准备好的，虽然简单但却充满了家的味道的茶水和一些我们自己冲的最新鲜的水果一样一样的端了出来，摆放在了那块充满了我们希望的地毯之上。我知道接下来的工作将会非常的辛苦，我必须为这些即将要为我们家付出辛勤汗水的家人们提供最好的、最及时的能量补充。我将我所有的爱与关怀都融入了这简单的茶水和水果之中。当所有的准备工作都完成之后，我们便开始了今天的这项充满了希望的光明工程。我的丈夫像一个经验丰富的指挥官，开始有条不紊地指挥着我们进行着每一个步骤。我们先是将那些早已被我们准备好的，虽然有些陈旧但却被我擦拭得干干净净的桌衣一一地都搬运到了我们早已规划好的即将要施工的地点。
然后我们又开始招手，将它们一地都摆放在了最合适的位置。我知道，这些看似普通的桌椅，将成为我们未来所有欢声笑语的最坚实的载体。我的儿子也像一个小小的搬运工，乖巧的在我们身边学着我们的样子，也搬运着那些他能够搬得懂得、比较轻便的小凳子。我们一家人和那2位热心的帮手，配合默契地将那些冰冷的、毫无生气的桌椅一点地变成了一个充满了希望的、温馨的露天餐厅的雏形。我知道我们正在打造的不仅仅是一个简单的用餐区域，我们更像是在为我们的未来打造一个可以承载我们所有欢声笑语的坚实的平台。我希望这个平台能够为我们带来更多的便利，也能够为我们带来更多的希望。当所有的家具都已经被我们成功的摆放好了之后，我们并没有立刻休息。我知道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人物在等待着我们，那就是要为我们这个新的露天餐厅挂上可以为我们带来光明和希望的充满了茉莉的彩灯。于是我们有一次投入到了那紧张而又充满了希望的光明工程之中。我们先是将那串长长的换未拆封的彩灯小心翼翼地从包装盒里取了出来，然后我们有一同用尽全身的力气，将那条承载了我们未来希望的长长的点线一点地从我们家一直铺设到了那个我们早已选定好了的最适合悬挂彩灯的位置。这个过程需要极大的耐心和协作，我们的身上很快就有出了一层新的黏糊糊的汗水，但我们的脸上却都洋溢着开心而又满足的笑容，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正在共同为我们的未来创造光明。当所有的线路都已经被我们成功的铺设好了之后，我丈夫又开始了他今天的充满了技巧的悬挂工作。他踏上那个早已被我摸得光滑的爱的木体，他将那些彩灯一个滴小心翼翼地悬挂在了我们早已搭建好的那个充满了我们希望的屋檐之上。我知道他正在悬挂的不仅仅是简单的彩灯，它更像是在为我们的未来悬挂着一颗颗充满了希望的善良的信心。我想一个最默契的搭档，一边有一边地协助着我的丈夫完成着这项艰巨的任务。我将那些彩灯一串接着一串争气地递到他的手里。我们的动作虽然没有言语的交流，但却充满了默契，仿佛我们已经这样并肩作战了千百遍。当最后一盏彩灯也被我们温温地悬挂在了屋檐之上时，这项好大的由我们共同完成的家庭新建工程终于算是初步完成了。我们看着眼前这个虽然还很简陋，但却充满了我们希望的新露天餐厅，我们的心里充满了前所未有的巨大的成就感和幸福感。我知道接下来将是见证奇迹的时刻。我们所有的人都屏住了呼吸，将目光都聚焦在了那个小小的黑色的电源开关之上。我的丈夫也同样用他那布满了老虫的但却异常坚定的手指缓缓地按了下去。那一瞬间，整个世界都仿佛安静了下来。啪的一声轻响，我们那个原本被夕阳的余晖燃成了一片昏黄的校园，瞬间就被一片温暖的橘红色的充满了梦幻色彩的光芒所彻底的点亮了。那些被我们一颗一颗地悬挂起来的小小的灯泡，像天上的星星被我们一颗一颗地摘了下来，又像一群调皮的闪闪发光的萤火虫在我们的头顶欢快地飞舞着。我们都被眼前这幅美丽的梦幻般的景象所深深地震撼了。我的儿子更是发出了他有生以来最香亮也最充满了良息的欢呼。我知道这一刻将成为我们这个小小的家最珍贵的最难忘的回忆之一。我知道我们成功了，我们用我们自己的双手为我们的家创造出了一个可以媲美人和童话世界的充满了光与希望的魔法乐园。当所有的凉气和感动都渐渐平息下来之后，我知道是时候该为我们这些辛苦了一整天的
劳动者们准备一顿丰盛的晚餐了。我走进厨房，开始准备我们的晚餐。今天，对于我们这个家来说，是一个充满了收获和喜悦的日子。我不仅在丈夫和亲人的帮助下，让我们的家变得更加的坚固和便利，更感受到了那份久违的、充满了温暖和力量的亲情。我横着割，切着菜，感觉自己充满了用不完的力气。当香喷喷的饭菜被我一样一样的端上那张小小的饭桌时，我的孩子们也闻到了香味，跑了过来。我们一家人和那2位热心的帮手，其乐融融地围坐在那片充满了光芒和希望的露天餐厅里，享受着这顿充满了爱与温馨的晚餐。吃完了这顿充满了爱与温馨的晚餐后，我们的那2位尊贵的客人也终于要告辞了。我们依依不舍地将他们送到了村口。我们约定下一次一定要再来。我看着他们那渐渐远去的背影，心中充满了无尽的感激和不舍。我知道他们的到来为我们这个意象住进的家带来了久违的热闹和欢声笑语。送走了客人之后，我的丈夫也同样到了必须离开的时候了。他告诉我，他这次回来只是为了帮我们完成这项好大的工程，他还有更重要的工作在等着他去完成。我的心里虽然充满了无尽的不舍，但我知道我必须理解他，支持他。我们短暂的告了别，他照他要去的方向大步流星地走去。好了，我亲爱的朋友们，今天这段充满了老雷汗水，但最终收获了满满的亲情和幸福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希望这个关于一个平凡的家庭在亲人的帮助下共同建设美好家园的故事，也能够给你们带来一丝丝的温暖和感动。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视频，被我们的故事所打动，那么请不要忘记为我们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并且把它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们。你们的每一个支持都是我继续前行，记录我们这平反而有真实的生活的最大最宝贵的动力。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拜拜。看着他那渐渐远去的背影，我的心里充满了无尽的温柔和力量。我知道，虽然他不能时时刻刻的陪伴在我们的身边，但他的心却从未离开过我们这个家。他也是在用他自己的方式为我们这个小小的家撑起一片天。有了他的支持和鼓励，我感觉自己充满了用不完的力气。我牵着我的儿子回到了我们那个有一次恢复了租金但却被温暖的灯光照得亮如白昼的家。我的心里虽然有些失落，但更多的却是对未来最美好的期盼。我知道下一次的团聚就在不远的未来，我知道我必须要为我们这个家继续努力地奋斗下去。我将儿子抱在了我的怀里，我们母子俩一同坐在了那个崭新的换散发着木头芬芳的新餐桌旁。我轻轻地抚摸着他那柔软的头发，用我最温柔的最富有感情的声音开始为他讲述那些关于光、关于希望、关于家的美好故事。我告诉他，爸爸就像我们头顶上这些闪闪发光的彩灯一样，虽然它不能时时刻刻地都陪在我们的身边，但它的光芒却永远都照耀着我们，为我们驱散所有的黑暗。我的儿子静静地依偎在我的怀里，睁着他那双明亮的像星星一样的眼睛，认真地听着。他的小手紧紧地抓着我的衣襟。我知道他也同样在思念找他的爸爸。在与儿子享受了片刻温馨的亲子时光之后，我知道我还有另一项同样重要的任务在等待着我。我知道我前几天刚刚亲手冲下的那些还非常脆弱的蔬菜油苗也同样需要我的精心呵护。于是我便将儿子安顿在了一个安全的地方，让他自己去玩他心爱的玩具。然后我便独自一人带着早已准备好的一个装满了清冽精水的洒水壶，走到了我们家后院那片同样被彩灯照得如同白昼的菜园里。我弯下腰，仔细的一颗一颗地检查着它们的状态。我轻轻地拂去它们那娇嫩的血片上沾染上的叶露。我看到在经过了几天的滋润之后，它们似乎又长大了一些，
血片也变得更加的翠绿，更加的有精神了。我的心里涌起了一阵难以言语的喜悦和满足。这就是土地给予我们这些辛勤耕耘者最直接、最迫切的回报。然后我便拿起那个洒水壶，小心翼翼地将那清冽的精水均匀地洒在了那早已有些干涸的土地上，也洒在了那些正嗷嗷待哺的、充满了希望的幼苗之上。我想一个最近纸巾泽的园丁，仔细地找捞着我的这些孩子们。我看到有几棵幼苗的周围已经长出了一些调皮的想要和他们争抢养分的杂草。我便立刻蹲下身子，用我那早已习惯了这种工作的粗糙的手指一根一根地小心翼翼地将它们从泥土里连根拔起。我不能让任何的东西来伤害我这些来之不易的充满了希望的幼苗。当所有的农活都完成之后，我知道是时候该为我们这些辛苦了一整天的劳动者们准备一顿丰盛的晚餐了。我走进那个同样被菜灯照得亮堂堂的厨房，开始准备我们的晚餐。今天对于我们这个家来说，是一个充满了收获和喜悦的日子。我不仅在丈夫和亲人的帮助下，让我们的家变得更加的坚固和便利，更感受到了那份久违的、充满了温暖和力量的亲情。我横着歌，切着菜，感觉自己充满了用不完的力气。当香喷喷的饭菜被我一样一样的端上那张小小的饭桌时，我的儿子也闻到了香味，跑了过来。我们母子俩其乐融融地围坐在那片充满了光芒和希望的露天餐厅里，享受着这顿充满了爱与温馨的晚餐。吃完了这顿简单而又满足的晚餐后，我的儿子也玩了一天，有些累了。我将他抱回了那个虽然简陋但却温暖而又舒适的房间里。我先是仔细地为他吸取了满身的尘土和疲惫，然后都是我继续前行，记录我们这平凡而又真实的生活的最大最宝贵的动力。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拜拜。